亲爱的网上所有好朋友，大家好！欢迎咱大家继续收看到咱好评八字生肖四命学。好评八字生肖四命学是一套这个以将大不同的这个四命学吼。咱是咱这个中式的这个观众朋友应该大拢知影，大拢真清楚。哦，大拢足清楚。啊，无你著若亲像讲啊，有人咧解命3分钟、5分钟、半点钟、1点钟，我干那你交我约的时间来我服务处。 我解说互你听，解说你的名加，解说流年太岁，解说好你的名，好伫倒位，安尼爱点偌少？咱无讲别人解一个名3分钟、5分钟、半点钟、1点钟咧。所以讲，咱要改名，咱要复名，咱爱信。我一个人家讲，因一个朋友的名去用改3遍，哦，改3遍。 我改的嘛同款，嘛无较起色，嘛是同款安尼。我讲这足简单，叫伊找出流年太岁，流年太岁配合落去破解，安尼就无同款。我说我无你甲讲改名，流年太岁呢？这流年太岁你倒来为你出世路途一个。 就拢安排好啦。你倒一年、倒一个月、倒一天、几点会发生什么代志，拢固定，拢甲你安排较好势好势啊。你倒一年、倒一个月、倒一天、几点，你会得着一条正财，偌济固定的，为你出世路途，迄个啊就拢甲你排啊好势好势。只有这命，只有这命。 啊，四名是有呢，你敢若要改运，要改运这个名，这个八字名你无配也无好，改名都要改。但是咧，流年太岁你无咧破解，发生照常发生。哦，代志发生照常发生，所以咱希望咱观众朋友这点咱一定要了解。哦，即摆四名真多，伫电视上啦、电台上啦，拢真多。 但我今日交代观众朋友，咱咧看节目、听节目，咱爱用智慧去看，用智慧去听，包含你咧看我节目同款，用智慧听，用智慧看。当个你认定我的时阵，你电你来告你啦，04-774-3373的电话，甲做以后，哦，来，咱今日探讨这个名。 姓吴的，伊是先天这流年。哦，蔡义杰，你来看哦，这伫咱节目中，咱就捌解说起来。姓吴的人，你用这个义，袂使；这个平安的安，嘛袂使。啊来讲，因为这个义代表伊自己，这个汝嘛代表伊自己的意思。就像伊姓吴的内底才有只吴的意思。 啊！你来看，一个包盖内底一只牛，这什么？落月之灾，严重的话掠去鬼，一生就米豆口官司缠身。哦，我讲过，姓吴的人绝对袂使有伊的性命，绝对袂使有这个义，也是平安的安。 哦，这要严重拢落甲，哦，拢落甲去。恁这关系真好，红颜嘛有，毋过咧无贵人，小人哦，因为小人的出现，武甲就爱去掠去鬼，毋爱是老鼠，小人交掠去鬼什么关系？比例啊，帮伊担保，我对方走去，我干要找你。 你淡薄人爱负责任吗？是毋是安尼？哦，所以就落月自在吼。过来，姓吴才去一日路，这嘛一只牛，啊拄平平啊，啊拄赚1万，花1万，赚1万，开1万拄我好。哦，钱也无人中，无人剩吼。无拄着人，呀，啊无会来累哦，来拖哦。做事的无主见，无主张，工作真辛苦。 哦，灾祸平平啊，后者阁酸痛。这个名，我建议
赶紧改掉，哦，建议赶紧改掉，无即只文伊出世就错觉完全无相助，到咧无做到咧害咯，你这名过来好甲你落，哦，对伊是颠倒的伤害，吼，来，我建议这名赶紧来做改善，来，咱后一集咱就继续来探讨，祝大家做生意的大家大趁钱哦。